那到底呢？整个进度发展到现在啊，吴敦义本来要在4月10号。韩国瑜到美国出访之前，跟他的这一个会面会不会如期在4月10号之前两个人碰头谈所谓的征召或是特邀的问题哦？因为刚刚韩国瑜有一句话叫做，党主席也没有下达这样的指示哦，所以这个指示，这个圣旨会在4月10号以前下吗？越早下越好，因为这个时间啊，确实不这样拖下去，我觉得对韩国瑜本身也有伤哦。好，这个过程倒不是说我这个越拖，然后这个韩国瑜的这个支持者会有焦虑感会产生。那有一部分人就觉得，哎，我到底等那么久，你到底要不要这个答案？到底要选还不选？那这样子一个有时候焦虑感哦，有的时候会产生一些副作用出来。过去很多的政治人物也是刚开始说，哎，很高，但是也许将中间的很多内外局势的变化，或者自己的这个决定呢，没有办法很明快，但其实最后还是伤了他。好，最后出来的这个声望不如预期啊，所以其实这样的一个拖下去，我觉得对韩国瑜本身来说，我觉得会多多少还是会有伤害，因为现在不管是支持他的或是反对他的，在网络世界已经打成一片了啊，我基本上是网络世界只剩下这个韩流跟反韩流两种在打，那再来其实对国民党也很伤，我特别是我们这个国民党的这个支持者，大家会觉得这样拖下去，本来一个明年很好的局。在去年1、2、4之后，大家对于2020的选举信心满满，但是这样的时间拖下去之后，大家对于明年的局，坦白讲，现在多了很多层阴影呐、啊，多了很多层阴影，再加上很多两岸关系的不确定性，然后呢，蔡英文呢运用这个美中台三边的这种对称关系来做一些操作，来让自己去美国呢能够有更好的门票，那这样子一个环境影响下来，我觉得对国民党明年的选举啊，坦白说。并不是大家想象中那么开心啊，那么是光明一片，然后选谁提名人谁就会当选，不是的。我非常赞成龙介自己讲的哦，不管是韩国瑜也好，未来任何一个人担任国民党候选也好，不能只靠这一个人，不能只靠一个人完不会当选啦。就算韩国瑜多厉害，是一只猛虎，但难敌群猴。然后这些群猴，坦白讲，手段什么都很卑鄙，然后这个也很无聊。所以我们党哈在。把韩国瑜或其他人拱出来的同时，能不能有一个团队把他组好？我觉得这是大家非常重要。任何人来代表国民党的时候，那个团队马上可以供应上变成一个打仗。我觉得韩国瑜今天考虑的也是这个啊。他今天单枪匹马一个人出来选举，我后面的支援够不够？你怎么叫他一个光杆一个人往前冲，后面的支援后备后勤通通都不见，通通没有？我觉得这个不是我们对待韩国瑜或其他国民党候选的一个方式。所以这个部分的整队，我觉得是韩国瑜自己心里面也在做盘算，也在做考量的。因为总统选举，哎，规模是大半年的时间啊，不是一个高雄市长这样一个规模。那我们有没有准备好？甚至其他的天王，甚至党主席有没有准备好，帮这个候选人来组一个很好的一个精锐的一个部队？我觉得这个大家都在看。我刚才讲啊，这个初总统的大选啊，是从初选就开始了，从初选大家就在看。这个政党是什么样的态度？候选人怎么产生？彼此候选人之间呢是怎么样一个竞争情况？那我们这样的初选过程，会不会让我们的支持者对国民党的信心往下降了呢？那虽然最近很多的民调，坦白说，虽然有些民调有一些特别的单位啊去做，但大家感觉到国民党在这一段过程当中，1、2、4到现在有没有团结，想要办法解决一个问题？我觉得党主席的工作非常的重要。你如果真的真心要韩国瑜代表国民党参选，那第一个不要再拖了。今天已经4月1号了，去4月10号之前也剩个8、9天的时间。台北高雄就一个半小时的高铁，为什么要这样拖呢？为什么不能就约个时间见面，把彼此的心意讲好？如果真要韩国瑜参选，大大方方、诚心诚意的拜托邀请韩国瑜，拜托他参加这个征召。参加征召确定之后 ，OK， 后面的事情就不要再做，什么初选那些都不要办，过长的初选呢、啊，以国民党过去的习惯来说，很难没有产生任何的矛盾呐、啊、摩擦啦，然后很多人就在开始见缝插针，裂痕就扩大，所以我觉得这一局的解决啊，我觉得归在吴敦义的身上，吴敦义的动作够快、够明快，然后呢，给他足够的保证。包括他说你代表国民党参选，其他的太阳们，朱立伦也罢，王金平也好，甚至郭台铭，我都想办法劳力扶济帮你解决任何的问题。你要给候选人信心嘛，他能愿意代表国民党站嘛，不是说我把所有的事情都丢给韩国瑜啊，你要不要选如何如何，他没有足够的资源怎么叫他选。所以我觉得这一局啊，我觉得吴敦义的
关键非常的重要。4月20号之前，我觉得是韩国瑜参选一个关键期。如果这个时候有足够的力量说服他，足够的承诺说服他，足够的相关的人马到齐，我觉得这还能水到渠成。成败不能光看韩国瑜一个人，是国民党整个的责任。党主席也没有下达这样的指示，要下达了，讲得很清楚了。党主席赶快下达这样的指示，就可以把这件事情早日水落石出吗？辉文版的负责文怎么解读？对，我不是很想谈这些国民党内，因为不是国民党党员，我是韩粉的粉。我呼应刚刚伟汉讲，就是说韩粉粉，这几天的这个韩粉的这个情绪，当然就跟三温暖一样，大家不要激动，还没到最后的关头。我来解释一下这个时程，因为这个流程其实都已经不用紧张了，这是国民党的流程。今天是4月1号嘛，有公告、领表、初选跟提名，一直要走到7月。甚至可能全代会会拖到8月，所以还有很长时间。这是国民党的流程，我们看中选会的流程，这是已经公告的。那前面这9月的部分比较偏向那个独立参选的朋友，因为我们历届的总统大选独立参选的还不少。那这次如果柯文哲他要选的话，他9月就必须开始动了，因为要去登记被联署这个。那如果然后我说退一万步，如果也有其他人要独立参选，当然我们不排除这个韩市长，当时最好不要了。这九月的流程，那登记截止是11月18到11月22受理登记，所以也还有很长的一段时间。那投票大家都知道是明年的1月11号，所以主持人我算了一下，今天是4月1号到明年的投票日还有285天，这是一个非常长的时间。所以可能类似的讨论、类似的三温暖，可能都还在好几趟都不一定啊，因为这个韩市长他即将到美国去出访。那国民党流程跟中选流程，所以大姐，我给那那土包子报告提供，韩市长或者韩总统加问号，土包子们要长期支持的准备，为什么呢？因为刚讲说还有285天嘛，那如果他当选的话，一任是4年，如果连任的话，两任是8年。你别个几期，不是一做起六三总统个几十年，他执政未来，他如果当选执政的话，也需要大家的支持，所以大概莫理亏，别再理亏了哈。啊，这是电改机的品种的访问哦，请大家注意看到，他说这个您就是韩市长哈，你已经把它定位为中华民国生死的保卫战，所以其实这些话不是品种讲的，是韩市长自己讲的。好，所以你自己定位，你去看那个专访就有，你把它定位成这样子，所以当这个生死保卫战，我就不会去看那个脸书，因为这个比较重要。好，就这一定会有一个轻重缓急，我认为这个比较重要。而且韩市长他后来讲说，这个2020的这个意识形态啊，会达到最高点。那在这种情况下，国民党当然要派出最强的嘛，也就是品种在专访。你说那这样的话，国民党要派最强的啊，因为如果这么的重要是生死保卫战，而且意识形态达到最高点的话，那国民党当然要派最强的出来选哈。所以我跟大家报告说，如果台独当选总统，那他当高雄市长干嘛？好，这显然这个轻重缓急就很清楚了哈。那如果赖总统，如果赖清德当选的话，那他当高雄市长干嘛？好，所以我觉得啦哈，就是说这个当我认为韩市长的中华民国跟赖院长的中华民国其实不是同一个国家。好，如果我们有时间的话，我会再论述给大家听。他看起来是同一个国家，其实不是哈。那我的结论呢，就到目前为止，今天他在高雄市议会一直被问哦，关于大家了解哈，因为这个高雄市议会在我们全国的各县市议会算中上的。好，你如果去看其他县市的那个县政更是惨不忍睹，但今天的表现，那个一边质询网友是一边骂。那韩市长的标准答案就是说，到目前为止，这个是一个标准的答案，也是保持，这是必要的。可能有人觉得很不耐，那你赶快决定怎么？政治不是这样子，他目前为止怎么问，他就是这句话，这句话是对的。还有285天，对，辉文已经算过了，未来在285天的时间内都有可能有新的变化，因为他现在的身份是高雄市市长。他也应该要这样子说，但是客观的环境允不允许他一直维持这样的一个答案，恐怕有点不允许。客观的环境，大家看到的是，民进党是蔡英文、赖清德，或者是可能是蔡赖佩，还有人家在讲说绿跟白会不会合作。那国民党这边，大家都希望说2020可以重返执政，包括韩国瑜自己也希望国民党2020应该可以重返执政。但如果在客观的环境上，国民党现在台面上的候选人大家都不够强，还是韩国瑜最强的时候，客观的环境可能不太容许他，就是他坚持拒绝这样子的一个态度。这个是为什么当时在刚刚有讲说马英九之前讲了200多次的不选213，对。213不选台北市市长，就从他个人的主观意愿，他说我真的没有想要选。但是客观的环境，因为国民党要赢，
要派出一个最强，当时最强的明星就是马英九，所以到最后会演变成哪一套呢？就是他会变成是被动的参选，就是被强力的征召。那现在大家在看的就是说，最后征召的这个时刻会不会启动？什么时候要启动？因为韩国瑜的脸书，我看到他有段啊，他后面他有说，哎，他也可以担负起这个别人所不能负的责任哦，就代表说韩国瑜他的个性，他是有某种侠义跟正义感，他是能担责的，他是不怕的。但是在这样的情况底下，那个时机点到了没？因为现在眼见的国民党党内有王金平院长，有朱立伦市长，他们都想要参选，好像还没有到说，哎，他们都退，然后就是征召韩国瑜。现在目前还没有演变到这个形式嘛？包括王金平院长也积极表达，他就是想要选啊。那所以我觉得这时候考验的是什么？是党中央，的确是党中央。党中央你的智慧，跟你有没有办法拿出一套办法？你既想要征召最强的韩国瑜，但是有没有办法让目前已经表态要参选的这两位参选人，就是愿意最后接受你的方案？而最后变成是一个整合，还不是分裂哦。因为有一种状况，如果处理不好，可能说好啊，那我们其他人袖手旁观，韩国瑜红高一个 dicky， 就是会变成是一个人跑在前面，那个也不行。所以我觉得这时候的党中央，的确他每一步的处理就变得非常的重要。那大家讲说四月十号前该不该碰面？今天已经四月一号，其实时间非常的紧。我认为就是还是应该要碰面。其实主席要跟韩市长碰面这件事情应该没有那么的困难，困难应该是说碰面完之后怎么对外去做一个说明。大家可能会逼问说，哎，那到底韩国瑜他说要选还是不要选？你知道因为遇到这样的情况说要选还不要选，但重点不在这边。我觉得他们两个人如果可以有第一次的碰面，最大的意义应该在于说主席有责任去了解韩市长他现在他所遭遇到的问题跟压力到底在哪里，而主席可不可以给一个比较明确的承诺说，你放心，这一些你所考虑到的问题，党中央来扛，党中央来负责。所以这个等你美国，就是说给一个初步的承诺，就是你放心去出访你的美国，等你回来，我们大概在什么样的时间点，就是说党中央要花一点时间去排除。那等什么样的时间点他回来之后，可能是比较成熟的时间点，党可以正式的对外去做一些宣布。所以我认为会面还是有必要的，但是请各界也不要给予这个会面太大压力，说一出来就堵麦说到底答应了没，到底答应了结果是什么。对，我认为啦，我到目前为止还是这样的看法，韩国瑜没有从美国回来之前都不会有答案，问不出答案，所以大家也不要期待说吴韩会就要有一个具体的成果出来。但是他们的沟通跟见面我觉得非常的重要，因为深谈之后，从韩国瑜的角度，他才能得到真的来自于党中央，从主席这边可能比较深的承诺或者是支持，然后从吴主席这边，他可以得到真正掌握到韩国瑜他比较深层的想法到底是什么。如果真的得到答案是零，完全的是零，他要早一点有准备啊，对不对？但是从目前看起来，我觉得还没有到这一步了，应该是说各自都有一些的难处，特别是韩市长，我觉得他压力很大，就是去访完中国大陆之后，然后你看所有这些绿营的，包括今天在市议会都是这样子猛轰他，然后此时此刻又被逼着说你到底要不要选总统，他现在忙成这样，累成这样，然后如果所有的东西都是要他个人扛起来，我真的觉得是太辛苦了。所以我认为党中央此时此刻应该是，如果你真的觉得韩国瑜是最强的，而且你是最希望推出来的人选，那只有一个任务，就是帮他排除他现在的压力跟所有的困难，让他知道说党中央是挺你的，然后去支持他这样。